当地时间3月25日14点43分，新西兰南部外海发生地震。根据新西兰地震监测机构报告显示，目前地震震级被定为6.8级。在此之前，地震震级在6.7级至7.0级之间不断修正。震中位于斯奈尔斯群岛西北方向约160公里处，震源深度也从33公里修正到12公里。新西兰国家紧急事务管理局指出，预计海岸将出现强烈异常的洋流和不可预测的海浪，提醒人们注意可能出现的危险。